福建农村的生活，看我婆婆今天又在做什么。奶奶咳嗽了好几天，在村里看了几回没有好转。今天公公和婆婆决定带奶奶去卫生院看病。到地方了，公公从奶奶的布兜子里拿出所需要的材料。老人家腿脚不方便，出来必须要有人陪着。奶奶跟医生说自己的症状，医生检查完之后说没什么大问题，可能是平常吃的一款药导致了咳嗽。医生给奶奶开了点药，奶奶在大厅取药的时候还跟别的老太太聊上了。你看她这聊的手还指了指，看来跟这陌生的老太太聊得还挺投机的。取完了药，我们也要准备回家了。奶奶这给自己做的小布兜子还挺好看的。婆婆给奶奶戴好安全帽后，公公就出发了。到家了，婆婆说要给奶奶熬点狗耳窿。这个狗耳窿在我们莆田地区是大补的汤，像坐月子什么的都会喝这个汤。狗耳窿的原料有红枣、桂圆、腰果、莲子、芡实。婆婆现在在把桂圆去壳，把这些食材都用清水洗一遍，倒进高压锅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。炖这个汤一般加冰糖或者是红糖，今天婆婆用的是红糖。再加一片生姜，就可以盖盖开始煮了。狗耳窿煮好了，婆婆要用这保温桶给奶奶趁热送过去。这一锅颜色还挺好看的。奶奶住在叔叔家，虽然不是太远，但我们还是骑电动车去比较方便。安神万万看我们不是去赶海出远门，就在前面屁颠屁颠的开路了。到奶奶家，门还关着，奶奶应该是在里面睡午觉。果然奶奶才起床，婆婆拿个碗给奶奶盛出来，让奶奶赶紧趁热吃了。婆婆给奶奶收拾一下桌子，这估计都放过期了，老人家就是这样舍不得扔。奶奶一边吃，嘴里一直说着让我们也要吃，不用特地给她送过来。叮嘱好了奶奶要吃的药，陪奶奶唠了一会儿嗑之后，我们也要准备回家了。子欲养而亲不待，亲人健在的时候，就要尽自己最大的能力去关心孝顺他们，孝道代代相传。婆婆现在做的就是我要学习的。